我哋上個星期咧開始好簡單嘅講一講彼得從被蒙召到到後來耶穌再次呼召佢。今次咧就講下彼得嘅跌倒，咁下個星期咧就講下咧耶穌喺跌倒之後咧再次呼召佢。喺當我哋進入彼得之前嘅時候咧，我想唔知道大家喺聖誕節嘅時候都會即係聽到好多聖誕嘅歌啊。聖誕歌很特別的地方就是它很開心的，就是你一唱的時候就算你不知道它唱什麼你就一直唱一下唱一下，你就會自然那個調啊音樂呢你都感覺到一種開心的感覺。我們昨晚梁善祖去了一個老人大廈裡面，有他們有百多人，我們大家一起去聖誕一個慶祝會，又有音樂又有信息又有表演，那見到老人家呢很開心，一個喜樂可以真係帶到俾佢哋當中。當然，我哋盼望能夠繼續喺嗰個地方咧，唔係淨係做一次，唔係每年一次。我哋希望咧，一月開始咧，就可以喺嗰個大廈裏邊咧，開始一個查經班，一個福音嘅查經班，可以咧繼續喺嗰個地方咧，成為一個福音嘅據點。當我哋唱聖誕詩嘅時候，我唔知道大家，尤其是喺教會基督徒已經即係翻咗好耐嘅弟兄姊妹咧，嗰種感覺點樣樣？有時我都問。上聖誕節好開心，點解咁開心呢？點解有時好似冇乜開心呢？嗰種喜樂喺邊度呢？咁係咪話我哋要唔明白聖誕嘅意義呢？咁我相信在座當中咧，冇乜邊幾個人咧，如果你翻嚟教會超過一年以上咧，係唔明白聖誕嘅意義噶啦，係咪？即係明白聖誕節要慶祝係因為耶穌降生，耶穌係救主，明白咯？係咪？咁呢個係好開心嘅嘢。耶穌救主拯救我哋，我哋慶祝佢嘅生日。好似我哋五月中慶祝英女王，即係維多利亞女王個生日，咁誒就放假咁。不過後者好似冇乜開唔開心啊，都唔識佢嘅。不過淨係知係有個假期啫咁樣。喺香港嘅時候已經放假，放到嚟加拿大都要慶祝。有人問點解慶祝英女王唔係而家嗰個係以前嗰個啊？咁因為維多利亞女王嘅時候英國最強盛啊嘛咁。種種原因，究竟個喜樂係點樣呢？聖誕嘅意義可能唔係淨係話我哋知唔知咁簡單，係我哋內心有冇一啲因素，呢個因素可以幫助我哋能夠真正去經歷呢個聖誕嘅喜樂呢？我喺今日同大家分享彼得佢嘅跌倒當中咧，我就體會要更深嘅明白聖誕節嘅喜樂咧，其實可能咧需要我哋更深嘅明白我哋嘅軟弱。我哋嘅失敗，我哋嘅眼淚，可能先至能夠更加明白聖誕嘅軟弱，聖誕嘅喜樂。點解喜樂同眼淚可以喺埋一齊咧？咁我哋讀一讀嘅時候咧，盼望可以幫助我哋。如果我哋要更加明白點解聖誕節咁開心咧，因為我哋知道我哋自己嘅軟弱同埋罪惡，我哋先能夠知道耶穌呢個上帝嚟嘅禮物係何等嘅大同埋何等嘅重要。好，我哋打翻開頭先讀嘅經文。耶穌喺呢個31-34節咧，係預言彼得將來咧係會三次唔應佢啊。嗱喺度咧，我哋見到咧喺呢件短短嘅事件裏邊，我哋見到彼得咧有幾個嘅樣子，或者幾個唔同嘅彼得咧喺個事件裏邊一個故事裏邊咧，不係去呈現出嚟嘅。當耶穌同彼得講話。西門啊，撒旦要篩你噶啦，你會三次唔認主啦咁。咁當時彼得點樣講咧？嗱喺第33節，彼得說：主啊，我就係同你下監，同你受死，都係甘心嘅。嗱，彼得講呢句説話嘅時候咧，我相信佢唔係呃人嘅，佢唔係咧要奉承耶穌嘅，佢真係從心裏邊話：主，我已經係跟從你，就算坐監受死，我都制嘅。即係我哋認識喺聖經裏邊嘅彼得咧，佢係一個真誠嘅人，不過佢係一個唔係好了解自己嘅人，佢有少少過分自信嘅人，佢嘅自信都唔係冇根基嘅。當年大家記得上一次講下耶穌呼召佢開到水深之處，佢去到水深之處嘅時候，哎呀，竟然耶穌見到幫助佢網到好多魚，佢心裏話：哎呀，主啊，我係罪人！一見到神嘅大能，即刻個反應好劇烈嘅反應。本來話耶穌你都唔識嘅，不過你係夫子，我聽你話啦。突然間見到嘅時候，即刻180度反應，主啊離開我吧，我係罪人。即係佢一個大情大性、真感情
敢作敢為的人，但是他當他願意做的時候，他是願意去努力去行。當他跟從耶穌的時候，他實實在在的是跟從耶穌。他是耶穌三個最熟的門徒之一的，可以說最大聲的那個。耶穌在登山變像的時候，彼得建議，哇，以利亞、摩西，你們三個，我不如一起做三個帳篷，讓我們大家 在一起住下去，不用走了，好的建議。當那個少年的官去跟隨耶穌的時候，但他後來耶穌說要他賣了家財，他不制，憂憂愁愁地走了。咁呢個彼得就話：看啊，我哋已經放棄曬我哋嘅家財，跟隨你啦。咁即係佢睇到好多，見到耶穌好多跟隨嘅人，有啲跟下，有啲就走咗。但係佢知道自己咧，我係真實願意跟隨耶穌嘅。我已經放低曬我嘅漁網船，全心跟隨耶穌。佢係真心嘅，不過佢有少少過分自信，因為佢未曾面對真正嘅考驗，所以佢睇到佢自己咧，佢覺得佢自己都係。OK 的，我是一個已經是非常不錯的跟隨耶穌的門徒。很多人跟耶穌呢有些半桶水的，有些跟下就不跟的，不過我們幾個呢以我為首的門徒呢，我們是真實去跟耶穌的。我們比一些跟下走了去的人呢是好一點的。不知道有時我們做基督徒會不會有種這樣的心態，有種的感受啊！我哋做基督徒，翻到嚟教会，个个星期嚟崇拜，又聚会，又有教会支持嘅工作，有奉献，都唔错噶啦，都系几好嘅基督徒噶啦。我已经尽咗好多嘅责任，真系唔错噶啦。嗱，我相信当我哋咁谂嘅时候咧，我哋唔系都未必系自欺欺人，我哋真系愿意话啊，我都尽咗基督徒嘅责任啦，都系唔错噶啦。但系咪呢个就系我哋自己内心里边？真正那個屬靈的光景呢？那些法利賽人當他們望著在祈禱的時候，他說：主啊，多謝你，因為我不像隔離那個罪人這樣。我想他這樣說的時候呢，他是內心裡面他覺得我真的挺好的，隔離那個稅吏那個人經常騙人的，那個是罪人來的，我沒有犯那些罪，所以我是比他好的。一種自己蒙蔽了自己的心態，一種對自己的了解產生很多的混淆的情況，不能夠面對，不能夠了解自己的 真正面目的一個情況。彼得是真心，但是他對自己的了解很少，因為他未經過考驗。我們教會有時都會有這樣的心態，在基督徒裏面一種覺得就說、是、我們是基督徒來的，我們教會裏面呢，我們的道德標準呢是高一點的，對不對？教會的道德標準是高一點，是不是教會裏面的人個個道德一定是高一點呢？這個另外一個問題、我們的標準是高一點的，但我們的道德是不是高一點呢？那你說是，當然是高一點啦，我們坐在這裡個個都道貌岸然，我們沒什麼做壞事，是不是？但耶穌說得很對的，我們望著人家，我們想到婦女，想到淫念，雖然沒有做出來，已經犯了上帝的戒命，見到他很不喜歡他，罵他兩句，沒有行動去殺他，已經犯了不可殺人的戒命。耶穌要我們看清楚，究竟我們真正的屬靈的光景是怎樣，我們是不是道德一定高過別人，還是我們只不過有些道德的標準高過別人？對我們真正的面目，我們怎樣能夠去面對呢？彼得當時他以為他自己很行，但其實他不是很行的，他真正面目當他面對挑戰的時候就呈現出來了。那我盼望我們各位弟兄姊妹慢慢或者將我們自己覺得我們的屬靈的心態，我們覺得我們自己的標準放低一下，願意在我們今年的聖誕節讓我們自己的真正的屬靈的光景，我們究竟的真相是怎樣，在神面前讓神在我們面前披露出來，以致我們有這樣的勇氣去面對我們自己的真相的時候，我們才能夠真真正正去體會耶穌基督那個偉大的究竟是什麼。好了，當彼得他還是很無知過分的時候，第二方面，第二個歷程，我們看到開始彼得去面對他自己真正的面目是怎樣。我們知道當他們客西馬尼園聖餐完之後，他們就去到客西馬尼園。客西馬尼園我們看到其實彼得那種真正面目開始出現了。客西馬尼園耶穌做了什麼？祈禱嘛，是不是？其他門徒做什麼？睡覺。
咁你話耶穌食飽飯、飯起工、瞓覺都好正常啊，係咪先？但耶穌話：喂，我哋一齊，你哋喺度，我去嗰邊祈禱，你哋敬醒禱告啦。咁佢哋個個都即係太攰啦，應該同耶穌一齊懇切爭戰嘅禱告，但係佢哋冇跟到耶穌，佢哋嘅軟弱開始呈現出嚟啦。好啦，我哋咧跟住咧。在經文裏面，當我講到盜賊和捉拿的時候，如果大家有聖經，打開聖經第47節那裡這樣講，他說說話之間有許多人，那十二門徒裡面叫猶大的走到前頭，即是說已經猶大帶著班人去捉耶穌了，親近耶穌要與他親嘴。耶穌對他說：猶大，你用親嘴的暗號罵人是麼？左右的人見光景不好，就說：主啊，我們拿刀砍可以不可以？內中有一個人把大祭司的仆人砍了的刀，削掉他的右耳。耶稣说：到了这个地步，由他们吧，就摸那人的耳朵，把他治好了。嗱，呢个圣经讲冇讲过攞刀砍咗人只耳仔嗰个系边个？约翰福音话俾我哋听，嗰个系彼得。彼得佢系当佢面对呢个情况嘅时候咧，佢真系想保护耶稣啊，不过佢好冲动，攞把刀嚟一刀砍咗人的耳仔。耶稣话：由佢哋啦。耶稣医治翻佢。又沉睡瞓咗觉，突然间面到恐怖有力嘅攞把刀去斩人耳仔嗰、那个，你发觉佢真系180度咁样嘅转变，由好沉睡变成冲动，跟住咧变得好迷茫啊！当耶稣俾佢哋带走嘅时候咧，我哋去到过嚟今日读嗰段经文啦。他们第54節嗰度咁讲，他们拿住耶稣，把他带到大祭司嘅宅里边。彼得遠遠的跟隨。嗱，咁我哋去過嗰度，當時嗰個地方相傳的地方，耶穌在客西馬尼園，係個橄欖山嘅山腳咁上下。然後去耶穌大祭司嗰個宅咧，係城外其中一個係有段少少嘅路行去嘅，即係喺嗰個橄欖園客西馬尼園行去嗰個大祭司嗰個宅裏邊，嚟到嗰個地方咧，係有啲路又斜斜地咁樣行翻上山咁行去嘅。咁大祭司嗰個宅咧，因為嗰陣時已經係夜晚啊，食完飯咧，大祭司又冇審佢嘅，所以咧就將耶穌困咗喺個囚室裏邊。咁我哋去過嗰度咧，就我哋見過有幾個嗰啲囚嘅房咧，好似係真係困即係監獄嘅地方啦。耶穌應該囚禁咗喺嗰度。咁咧喺個囚房外邊咧，呢、這個嗰啲囚困嗰啲監牢咧，就喺 basement 嘅，喺地底嘅。上面有個院，然後咧個院裏邊咧就係、是、外院啦，裏邊咧就係、是、一啲嘅地會客啊、開會嘅地方咧，就係喺嗰度喺度審耶穌。所以當時一路帶住佢成班人群情洶湧，帶佢去大祭司間屋裏邊困住耶穌。整個過程咧，彼得係跟住。嗱，我哋想象一下，彼得當時諗緊乜嘢咧？佢嘅感受點樣咧？如果我哋係彼得，跟隨耶穌跟咗三年幾。要跟隨耶穌，耶穌講咗好多次佢係尼賽亞，亦都講咗好多次佢要受苦嘅。但彼得咧聽唔到嘅 ，OK？ 彼得話：呢、這個就係我哋嘅主，我哋嘅拉比，我哋嘅尼賽亞。但後來真次見到俾人捉咗啦，一刀希望救耶穌，耶穌話唔使你救，由佢哋去吧。當時佢我相信好迷茫，佢究竟佢話可能佢諗發生乜嘢事咧？佢一路遠遠跟隨耶穌，表明佢係有忠心嘅。彼得唔係。當時十二個門徒得翻兩個冇走嘅啫，一個係約翰，佢識得裏邊啲人；另外一個咧就其他啲人全部走曬，得翻兩個。彼得咧係遠遠嘅跟住耶穌。點解遠遠啊？俾人捉噶嘛嗰邊，佢驚噶嘛係咪先？佢又驚，但係佢又唔係驚到話咧，我唉算啦，我淨係為咗自己逃難算啦咁。佢又唔係喎，佢係驚，但係佢又想話佢耶穌點樣咧？佢嘅命運會點樣咧？这个是我跟随的主，我跟了他这么多年，他是我先生来的，他是我主来的，我是不是就这样扔下他不理呢？他对耶稣很忠心，但是他又怕，他又很迷茫，可能突然间脑里面不断有些过去的事件发生，耶稣会不会行神迹呢？耶稣会不会被一帮人害呢？那帮人很恶过，有兵有刀这样，会不会怎样发生什么事呢？很迷茫，突然间我相信他的信仰，整个人在那个一路走那段不是很长的路，大概走十零分钟的路，突然間，成個人好似迷惘愕然，都唔知道發生咩事。去到嗰個院裏邊，他們在園主裏生了火，一同坐著。嗱，你知道咧，由開始坐喺度，去到雞叫啊，通常雞叫幾點鐘叫啊？未天光噶嘛，
差唔多天光，即係話佢生火喺個院裏邊坐咗幾個鐘頭。耶穌當時受呢個嘅逾節係咩月份啊？四月份，係咪？復活節聖誕，復活節係四月份啊嘛。四月份半夜凍唔凍噶？唔好我哋加拿大咁凍嘅，但係咧半夜咧都係十度到啦，係咪？都要生火啦，即係話咧當時內心裏邊咧好亂，外邊就好凍，於是喺圍住院裏邊咧係生火。嗰啲喺院裏邊附近嗰啲係咩人咧？就是大祭司家裏面的仆人咯，係咪？主人瞓緊覺啦，大祭司瞓緊覺，咁佢都有啲嘢預備啊，要做嘢等等。嗰啲人咧來來去去，加上咁多人壓咗耶穌嚟，咁有啲人喺度守住啊，等等啦。所以當時圍住一班人咧，其實個個身邊嗰啲人全部都係即係對彼得嚟講咧，冚唪都係敵人嚟嘅，不懷好意嘅人嚟嘅，甚至可能害佢嘅人嚟嘅。但係佢又喺度，希望或者耶穌會被釋放，或者耶穌會行神蹟，或者耶穌會冇事，所以喺度等，佢都唔知等緊乜嘢，其實喺度好迷茫嘅當中，突然間有一個侍女話睇到佢就定睛望一望佢，咦，你同佢一齊嘅噃咁，突然間一句説話咁打埋嚟，彼得咧嘅性格諗都唔使諗，我唔識佢，呢個係咩反應啊？自然反應啦，係咪？即係自然反應嘛。你係佢一夥，因為佢如果係啊係啊，咁即刻捉埋你落去啦。咁即係住喺嗰啲我哋去睇嗰個地方咧，係一個好細嘅房仔，啲燈住人嚟嘅，抌咗喺下邊個地方裏邊。嗰啲係我哋以前貨倉嚟咁，俾人捉嘅噃。加上頭先仲砍人一刀添啊，斬人一刀。嗰、那個人係唔知邊個，可能係大祭司嘅仆人嚟嘅噃。你係佢一夥，咦？你係咪斬咗我個朋友嗰啲耳仔嗰個人啊？咁拉咗佢都唔出奇。所以第一個自然反應就話：，我唔識佢。嗱，跟住留意啦。講完之後咧，過了不多嘅時候，又有一個嚟睇佢。嗱，當你諗下彼得，佢第一次自然反應講咗我唔識佢嘅時候，佢個心點樣諗咧？佢冇話：，哎呀，死啦，唔認耶穌啦咁。未必嘅喎，佢話留得青山在，也怕冇柴燒。可能或者佢根本佢冇諗到。佢話：，即刻，我希望繼續留喺度。啊！唔好噏錯咗嘢，俾人捉咗落去，等都冇得等。我希望留喺度，可能佢心諗住就話：，我要繼續諗下，睇下耶穌個情況會點樣。所以一出口否認耶穌，諗都冇諗。但係經過咗啲時間，可能過咗個鐘頭，第二個人又同佢講：，你都係一樣喎，我識得你嘅噃，你同佢一黨嘅。彼得就話：呢個人我唔識嘅，我唔係。又過咗一個小時。有一個人極力嘅説，他實在是同那一夥嘅，因為佢係加利利人。嗱，點解咁嘅意思呢？大家呢句説話我又唔明，點解佢望到佢係加利利人？加利利人唔知啲服飾有啲咩特別嘅地方咧？唔係服飾問題，口音啊。譬如我哋啲廣東人一講國語，佢你南方人；如果仲渣啲，香港人叻啲，廣東人啊，你話南方人咁即係你國語好叻嘅，但係聽我哋講啲普通話咧，你都唔係我哋北方人嚟嘅。他們譬如說東北人哈爾濱都聽到他們自己，你都不是哈爾濱人，他們聽得出的，因為我們的卷利沒有卷得那麼厲害。加利利人講當時的阿蘭文，他們的口音是特別在加利利附近的區才有的，所以他跟他講兩句話說、你是鄉下仔來的，加利利人沒得騙的，因為把口講出來的東西，因為彼得講過東西嘛，我不認識他，他有些音他們發不到的，所以這個就是出賣了自己的情況。當他講了三次的時候，我再想想，第一次、第二次、第三次，究竟彼得為何會連續講三次呢？他有沒有想呢？他有沒有計劃的呢？講完兩次之後，他還記不記得耶穌跟他講過你要不認主三次呢？記不記得？他不記得啊，因為他當時耶穌講話你會不認我三次的時候，他沒有聽到入腦的，他說我怎麼會這樣呢？我不會不認你的，我當然認你的，所以當時耶穌說你會 不認我三次，他沒有記住的，所以他一次、兩次、第三次的時候，直到雞叫呢，他才突然間醒耶穌說的說話，他才知道哎呀，原來我真的不認三次。當時其實在他內心裡面很混亂、很迷茫，但是他又真的想知道耶穌怎樣，所以 又愛主，但是又迷茫、又混亂、又軟弱，一面對壓力的時候就啪一聲就冧了。所以當時的情況可以說是這樣。
结果呢，当突然之间讲完三次之后呢，鸡就叫了啊。跟住圣经讲得好好精彩呢句说话，鸡就叫了，主转过身来啦，定都突然间主出现呢，咁即係话当时天蒙光嘅时候呢，已经拉耶稣出嚟审啦。如果主困住喺下面嗰个监牢嗰度呢，佢唔可以望过耶稣嘅。即係彼得喺个园子外面已经生火，里面已经进行审讯啦。所以呢唔係好大嘅地方嚟嘅。所以当佢鸡叫嘅时候呢，耶稣喺远远望拧转身嚟望一望彼得。彼得就突然间想起呢耶稣讲嘅说话，於是呢就出去痛哭。你估耶稣转转嚟望耶稣望彼得嗰、那个样子、那个眼神係点样？抵死啦，你三次啦，你仲第三次会唔会咁样讲嘢？会唔会好凶咁呢？衰咁啊，即系衰仔，仲即系点样？系咪我哋啲即系有时好恶啲父母见到个仔应该读紧书嘅，就系仲喺度打机，眼神望住佢，正想闹佢，咁通常我哋个仔即刻闩门啦，系咪？系咪嗰个眼神咧？定话本来对佢好有期望，突然间见到佢即系令我哋好失望，嗰种失望心碎嘅眼神。但我呢度冇讲啊。但耶稣的眼神一望彼得的话，彼得就心里面痛哭伤心，所以说就出去痛哭了。耶稣一望他三次鸡叫，让彼得面对自己。我相信耶稣的眼神呢是一种呢是很失望很伤心的眼神。但是耶稣知道望着他，彼得即系一眼神一望住佢嘅时候咧，好似讲咗千言万语一样。喺嗰一刹那，彼得突然间再一次面对自己，好似当年主啊离开我，我是罪人一样。嗰一刹那突然间咧，好似耶稣个眼神，好似电光咁咧，照落佢嘅心度，让佢睇到，哎呀，原来我自己以为跟随耶稣三年，以为系耶稣嘅大徒弟，其实不外如是。其实心里面一无是处，内心里面以为自己不会出卖耶稣，其实刚刚就连续三次否认那个带着我关心我支持我依我岳母那个耶稣基督。那一眼神让他自己真正的面对自己的生命里面的丑恶无助和卑贱。彼得在耶稣那看到他自己的真相。各位弟兄姊妹，在我们信耶稣，我们跟随耶稣，我们看到耶稣的爱，其实同时之间我们怎么能够明白耶稣的爱是伟大呢？其实我们首先呢，我们对我们自己有个真正深的了解。信耶稣的人应该是对自己的真相真正了解的，因为我们在一个圣洁的神的面前，我们明白我们的软弱，我们的丑陋。耶稣的眼神望着彼得，将他的真相显露出来。其实想象一下，我们就好像在彼得当时那个院子一样，耶稣的眼神今天望着我们，可能同样的，他将我们内心那些的软弱，将我们的困难，将我们的罪显露出来。耶稣要我们不要再活在一些假象里面。彼得很长时期活在一个假象当中，他以为他自己挺好的，但是耶稣告诉他，你不行，因为你的生命仍然被罪恶被撒旦捆绑你。我们的生命有困难，我们的生命软弱，但最关键就是我愿不愿意去在神面前面对我们自己 的罪恶，我们的罪性。耶稣说我们的思想入罪，就等于在神的面前我们行了很多的罪恶。当我们 去取笑别人的时候，有时我们听到那些人，哇，这样的、市长，哇，即还说你这样的事搞错什么人来的。当你说，哎呀，这些人犯罪，这些人怎样来到 去做那些很邪恶的事，哇，我们这些人真的衰了。
当我们这样讲的时候，其实有没有，我们有没有愿意去面对，说在我们内心里面，其实同样有很多的恶来到去主宰我们，不过我们没有去做出来，但有时候我们在思想，在我们脑里面，当我们想到我们愿意面对，其实我们自己都有贪婪，我们自己有没有都有一种的仇恨，有很多的内心里面很多的事都是一样，或者我们觉得我们这些不是很差啫，但是问题就是耶稣要我们看的不是我们跟别人比较，我们50步好过他30步，耶稣要我们看就是我们在圣洁的主的面前，我们愿不愿意为我们自己的软弱，为我们对不住主的事来到去痛哭呢？耶稣眼神一望，这个是一个失望伤心的眼神，但是这个不是最后尾，不是结局，下一集就讲到耶稣其实一早已经预备，耶稣要责备彼得是因为要他继续活在他的恩典里面，所以我们看到自信的彼得，我们看到一个软弱的彼得，但是我们看到恩典的彼得，为什么恩典呢？恩典何来呢？在整个经文里面你发觉整个经文里面最终的主角呢不是彼得，大家 听我说，如果不是明明是说彼得，最终的彼得在这个台前，但是最终那个编导带领真正的主角呢是耶稣基督自己。一开始的时候耶稣已经跟他说，西门啊西门，撒旦要得着你们，好像西麦子一样，但我已经为你祈求。耶稣讲彼得你要犯罪的时候，我已经为你祈求，我的恩典已经同你在一起，叫你不至失了信心，你回头之后你要坚固你的弟兄。耶稣去预言彼得会跌倒的时候，我说我已经为你祷告，跟着我会托住你，我会带住你，到你跌倒起翻身的时候，你要回头，你要坚固你的弟兄。整件事都在耶稣的恩典的保护和带领之下，耶稣知道他会跌倒，但耶稣会托住他，让他跌倒不会跌得很凄凉，不会跌他起不到翻身，让他起翻身，跟着为他祷告，跟着说你要坚固你的弟兄。各位弟兄姊妹，当我们面对我们自己丑陋的时候，为什么觉得这个是恩典呢？因为我们知道原来我们心里面那种的善，那些东西不在我们的心中，我们当我们面对软弱的时候，我们知道我们唯一能够 去真真正正人生有盼望有喜乐去得救的时候，不再在我们自己里面找，是去外面找，是在耶稣基督的身上。当我们明白我们的软弱，看到我们的丑陋，我们知道我们的盼望不再在我们自己，不再在我们的成就，不再在我们的金钱，不再在我们的威风，是在耶稣基督的身上。越能够看到我们的失败软弱的时候，越能够向耶稣基督的来到支取去得着的时候，这个就是圣诞节的意思。而彼得他从骄傲从跌倒现在要去回转的时候，耶稣的恩典没有一刻离开过他，继续的带领他，同埋要他来到去坚固他的弟兄。各位弟兄姊妹，我们圣诞节要开心，为什么说哎呀耶稣降生真的很开心啊？因为我们知道当我们面对我们的软弱的时候，我们唯有靠耶稣基督才能够得着这个永恒的恩典，我们唯有靠着耶稣，我们人生才有盼望，我们唯有靠耶稣，我们生命里面才有真正的平安。彼得我们知道彼得跟这个犹大有少少不同，彼得他背叛耶稣之后，后来怎样做？后来他下一次我们会讲离开打鱼了。犹大又怎样？犹大出卖耶稣之后怎样做？他知道做错了事，他拿回32银钱给祭司说我不要了，给回你了，我做坏了做错事了，祭司说哎，我给了你，你拿来做，跟着他抌了这32银钱，跟着怎样做？吊颈死了，自杀死。两个人做的事呢在程度方面 有不同，犹大出卖耶稣参与计划，他跟那些大祭司那些权贵人士合作很差很坏、okay? 他参与计划，但后来他有没有懊悔、啊、他有懊悔的，哎呀他说 我做错了，
但彼得有没有做坏事？彼得没有计划，彼得没有那么攻心计。不过彼得做的情况跟犹大不是差很远的，我都不识他的，讲三次，内心里面我不识，不识，为了自己，当然他是一时冲动一时软弱，但是他做那件事的本质跟犹大不是相差很远，但是靠着神的恩典，彼得愿意去回转，愿意去到再一次回来，成为后来耶稣基督大大使用的一个使徒。这个是不是说彼得威水一点，犹大差一点呢？很难说，但我相信个关键的地方呢，除了他两个人的生命有不同之外，关键的地方是有耶稣基督恩典去伴住他，以致他真真正正愿意回转，靠着神的恩典呢，去得重新去得着这个的救恩。各位弟兄姊妹，耶稣的眼神要我们唤醒我们的软弱，耶稣的眼神再次唤醒我们的盼望在哪里。求主帮助我们今年的圣诞节，我们看到耶稣其实是用眼神望着我，这个眼神除了是责备伤心之外，其实也是一个期待的眼神。耶稣说你回转之后你要坚固你的弟兄，耶稣今年的圣诞节他眼神望一望你，照亮了知道我们的软弱，但跟着说我等待着你回转，等待着你去坚固你的弟兄。求主帮助我们，我们真的能够有圣诞节的喜乐，因为我们愿意回转，回转再一次去跟随耶稣，再一次去对自己的信仰是真诚，再一次去紧张自己的信仰，再一次说耶稣啊，你在我生命里面是有意思的，是重要的，是我要跟随你。基督徒这个名不是挂个名的，基督徒这个名在我生命里面是有价值的，是很重要的，我愿意为主去付上这个代价。求主帮助我们，作为教会同样的，耶稣的眼神来到我们的时候，我们教会都要回转，再一次成为一个荣耀祂、赞美祂的教会。我们一会唱诗的时候，让我们每一个人真的从一个认罪回转的心来到赞美我们的神。我们一起祷告。亲爱天父，我们在你面前，我们求你赦免我们的罪。主啊，很多时候当耶稣的眼神去看着我们的时候，我们的心其实我们忍受不住，我们抵挡不住，因为我们很多时候我们不敢去面对你的眼神，因为我们害怕，我们就好像彼得一样走出去痛哭，因为我们都不敢面对我们内心的黑暗。天父说，我们今天彼得他的痛哭就成为我们的哀悼。主啊，我们愿意在你面前承认彻底我们内心里面有很多很多的黑暗，很多的软弱，充满仇恨，充满很多的愤怒，很多的不平，很多的邪情恶欲。主啊，我们求你帮助我们。主啊，我们知道靠我们自己我们不能够得到真正的平安，不能够活出丰盛的人生，没有盼望，没有指望。主啊，我们多谢你，因为你的拯救两千年前来到这个世上来到救我们，我们才能够得救，才能够真的有盼望，有永生。主啊，我们多谢你，我们多谢你，因为你的眼神不单止是责备，更加的是期望和肯定。求主让我们今年圣诞节真正有一个喜乐，因为我们知道没有你我们的生命就一无所有。让我们一起用喜乐的心来敬拜赞美你，奉耶稣基督的名祈祷，阿们。